大家好，欢迎回到北欧老吴的美股直播。今天是2026年3月16号，我们今天的直播就从现在美东时间12点半开始了，现在是12点31开始了，计划直播30分钟到1点。欢迎进入直播间的朋友，Lily 你好，然后58499朋友你好，还有这个秦朋友。你们好，帮忙确认一下这个声音还有图像是否都正常，这样我们就可以开始直播了。确认一下声音还有图像。等待大家确认一下声音和图像，我们就快速开始了。好的，感谢确认，感谢确认。我们赶紧来看一下现在这个标普，简单的说几句，然后我们就可以开始你们的问题。我把这个今天我新加了一个这个均线，我这里新加了一个均线5日线，我新加了一个均线，这个均线是5日线。那么5日线，禅师在他的原文中说过多次，就是单边的时候，你看5日线的话是最简单的。就是这种，比如说单边下跌或单边上涨的时候，你去看5日线是最简单的一个方法。你看现在它基本上就被顶在这个5日线这里，看到没有？然后它下跌的时候，基本上就是沿着5日线下来的，看到没有？这每次都是沿着5日线下来的。所以说短期的话，就是5日线，它必须要站上5日线才能出现强势表达，必须这样的往上走才可以。那么如果说在单边情况下，你连5日线都突破不了的话，那就不会有什么大的反弹，对吧？这是我们这个禅师明确说过，这个如何用5日线。这个5日线呢，就是单边的时候你可以用，但是震荡的时候你就不要用5日线了。震荡的时候不要用5日线，单边行情的时候可以用5日线，这里强调一下。那么现在就是受制于这个5日线，对吧？很明显。那么，但是今天是出现了一个反弹的。那么这个反弹，我们在周末做周末漫谈的时候说过，这个为什么反弹？我们看一下1小时，我把这个5日线先去掉，因为它比较乱。那么1小时上，从这个起跌点这段，这是上周这个下跌，为什么它出现反弹了呢？因为它的内部结构，我们看一下，我在周末复盘的时候说过，它内部出现了3个中枢。内部出现了3个5分钟中枢，而且3个5分钟中枢的高低点没有接触，一个趋势下，一个趋势下。禅师说过，大概率就是说大概率这个走势，即使是很小的周期，2个中枢也能结束，这是大概率，2个中枢趋势下都能结束。但是不排除它出现3个、4个、5个的，对吧？但是它在这里是出现了3个中枢的一个趋势下，就是说中枢越多，向下这个类型中枢越多，说明它的延续性越好。所以说现在就是这个下跌延续性好，出现了3个中枢。但是3个中枢以对指数，你可能比如说你是一个小盘子比较小的股票，或者说在外汇里面可能3个、4个、5个都有。但是针对标普指数来讲，3个已经很少见了。即使是一个5分钟的一个下跌，3个中枢已经很少见了。那么今天是一个，你发现没有，一个高开刚好在这个最后一个中枢上方。就是如果说你在盯盘的话，我就简单讲这里。如果说你做日内喜欢做短线的怎么做，像这种你会发现它开盘就开在中枢上方，这是一个最强势表达。我之前讲过，你在大周期的时候可以用这个模型来匹配。我这个位置是在模型里面什么位置？是在它的这是我们的模型嘛？是在模型里面的这个离开段啊，还是在模型里面的震荡段啊，还是在模型里面的离开段，对吧？但是在小周期不要去观察什么模型了，小周期要观察它的动能。所谓动能就是我在下跌过程中是延续我的下跌，还是破坏它的这个下跌，这个就是最强的破坏，对吧？直接开在最后一个中枢上方，一个高开，然后之后高开高走，就这个的一笔反弹你是能做的。而且你是能追的，一开盘你就追进去的话，起码这5分钟这一笔是没有任何问题的。最明显的
这个动能表达就是它一个跳空缺口的一个高开，所以你如果说在盯盘的话，这种是可以追的，晓得吧？好，这是我们这个简单说一下。那么现在它在最后一个中枢上方形成了一个中枢，看到没有？这是进入段，这里做了一个中枢，现在，所以说现在就是这个标普的这个5分钟中枢已经出现了。它就要围绕这个中枢来做文章了，要么是快速上去，然后再做一个中枢出来，然后再做一个小离开 C 段，然后以这种方式来结束，或者说呢，我这里是有中枢了，但是也保不齐可以继续往下走的，相当于这里是相当于一个中阴状态，对吧？所以说你如果说要做短线的话，就盯着标普这个5分钟这个中枢就好了。好的，我们是简单说一下。那么你要结合标普的5分钟和它的日线，尤其是在5日线都没有突破的时候，那你就要有反弹先减仓，这是我在最近一段时间强调的。但是呢，日线上有一个非常关键的一个位置，就是这个等比例的位置6725。如果说这个能拉回到6725之上的话，那还会有一笔。我们一直说的，如果出现反弹的话，就看它有一笔是不是有2次反弹之后，这里做了一个反向中枢继续下。如果说真的是这样走的话，那就有任何，比如到了这个趋势线这里，一定要先减仓。好的，这就是针对指数，我们简单说一下。来，快速来看一下大家的提问。丽丽朋友先问了一个亚马逊，他问打算建仓是吧？亚马逊的话，我们当时是在出财报的时候，当时我们是简单分析过一下。那么它的大周期上出现了一些变化，我们看一下。首先，我们把其他都清一下。这个月线上是出现了一次比较大的回撤，这个月线上出现了一次大的回撤。那么，这是现在目前有6根 K 线在月线上。这6根 K 线，如果说你不严格定义的话，它其实是可以满足一笔的。那么周线上的话，它是一个1、2、3，但是这个1呢，又是一个3根 K 线构成的，这只有3根 K 线，但是它这个二脉是比较明显的一个二脉在周线上。就是如果说你要严格定义的话，它其实就是只是一笔，但是如果说你是按照这个多异性来分析的话，它其实是一个1、2、3，对吧？那么而且它现在在周线上还踩到了这个120周上，看到没有？120周在它的之前也踩过几次，但是这次是踩到这个线上了。然后我们最后要关注的就是日线上，这是我们之前分析的，然后把这个最高点给它切出来。然后把这个中枢给它拽过来。好的，那么我们现在关注的就是258.6右侧这些，然后它这里是在这个财报之后出现了一个跳空缺口下来。那么我们把财报之后的这个 K 线给它补全了。这里是出现过一次反弹，然后还出现了一个200，对吧？它这个反弹刚好没回去，刚好没回到这个中枢，形成了一个3脉，这就是有希望形成3脉转2买的这么一个模型。那么丽丽想在这个位置建仓或者说进场也是无可厚非的，对吧？就是这个有希望形成一个2买。我们看一下1小时上它的结构现在是一个什么状态。那么有希望是一个1、2、3、4、5，基本上有希望出现一个1、2、3、4、5，也是。如果说你严格定义的话，其实就是一个1、2、3，对吧？因为这个第一浪的话，它只有1根 K 线，但是也是出现了一个明显的一个2脉。那么你要在这里想建仓的话，我建议可以再等一个底分型出现。现在今天的 K 线跟周五的 K 线是包含的，这里做一个2买是没有问题的，尤其是基本面没有太大问题的这种大的科技公司，不要小看这些科技公司，这种是长期回落你是敢买的。我们一直讲。不要去追涨，但是有回落的时候，尤其是你中长线看好的，一定要敢买，对吧？要敢买敢卖，你这样的话，你的成本才能降下来。所以我的建议是，它有可能是一个这里往上再冲一冲，它可以做一个反向中枢之后再下来。所以我的建议是，等这个结构1小时的结构稍微再饱满一点，也就是说，它这个日线上可能再往下沉一沉。你如果说去测一下它的黄金分割的话，那有可能再往下沉一沉到0.618。甚至再到这个极限的200，可能这个位置更，因为它这个 MACD 已经到这个位置了，很难砸下去的，因为这样的话就很容易背驰嘛。如果说真的再次跌破前面的低点的话，那 MACD 如果说想跌破前面的低点，这个难度是非常大的，就很容易背驰。
所以说，至于能不能够抓到这个拐点的位置，你就需要去跟踪它的一个1小时这个结构了。目前这个1小时的结构目前还不够饱满，所谓不够饱满，就是它现在只有3笔，对吧？如果说能够有中枢的话，还有个离开，这样的话我们就好比较这个离开段跟进入段了。所以说可以再等一等，这是针对这个亚马逊。然后我们再看这个尾号58499朋友问的一个 PG， 这个是宝洁是吧？那么宝洁的话，我们是很少分析。你是想问就简单说一下呢，还是就是说有想建仓啊，还是怎么样？我们可以简单的看一下它的大的周期。大的周期的话走得非常好，对吧？就这种票，就是我一直说的，你虽然说它也不是什么 AI 相关的，它也不是什么高科技，对吧？那么这个一样啊，每次回落对他来说，每次回落都是进场的机会。所以说这种票你如果说能拿得住，能够挑得出来，对这个行业有了解的话，那么你才去看它的技术面。所以我们一直强调，缠论是一个3个维度的一个交易系统，不单单是技术面，是基本面、比价关系，最后才去看它的技术面。所以说不要搞错了。对这种片的话，那么你就看它现在月线上是出现了一个123，这里是做了一个中枢，然后出现了一个月线的大的这个底分型，一个强底分型，对吧？那么我们现在就关注的这个最后这个月线这个中枢，我们看一下这个月线中枢能不能够出现这里再次离开这个中枢的这个情况。那么我们就要分析前面这一笔能不能够结束了。那么在周线上的话，周线上是一个1、2、3、4、5，对吧？然后这里做了一个周线中枢，所以说它虽然说你看着挺乱的，但是你如果说把这些结构都画出来的话，它其实是非常规矩的，有进入段，有这个2次反弹，做一个中枢反向中枢，然后做一个离开，这就是我刚才说的那个亚马逊那个1小时的图形。虽然说我们现在看的是这个宝洁的日线图，周线图，但是结构是一样的呀，对吧？如果说刚才那个亚马逊也能出现这种图形的话，那就可以大胆在这个位置进了。所以说就是这个方法，你只要学会了缠论这一个方法，任何的图形都可以用，只不过是不同的周期而已。那么现在在周线上，它一个强势反弹回到了前面周枢里面来。那么现在有希望，如果说它要再往下沉的话，有希望说出现一个200，对吧？那其实跟刚才那个亚马逊还是一样，上去之后拉回到中枢里面再回来。如果说真能出现一个200的话，那你就这个加仓位往把它买回来。那么需要看一下这个日线上这一段能不能够出现我们刚才说的那种情况，因为它现在这笔回落还没有出现，它有可能是这一笔的延续没有结束呢，对吧？它可以继续往上生长，因为现在只是出现了周线的这个顶分型之后跌了2周，它还可以是一个中继的，继续往上走也可以啊。所以说我们需要观察一下它的次级别。那么在日线上，我们看它最后这段，它这段上涨的时候，你会发现走得非常强。它虽然说有过回落，都是1小时的回落，但是在日线上的话，并不构成它的这个回落比。现在看的周期是日线，这都是一个1小时的一笔回落，1小时第2次回落，所以是1小时上它可能走了一个1、2、3、4、5、6、7的这个浪形模式。然后1小时上，现在日线上回到了这个200天了。我们看它的日线上，如果说我们以这个最低点作为一个分割，137之后，它其实就是一笔上一笔下，对吧？现在又踩到了这个200天上，但是呢，它这个回落可能有点深了。我们看一下它这个回落，现在回落，我们把这个其他的，我之前添加了2个，把它去掉，因为添加2个之后比较乱。那么我们现在只保留3个黄金分割的这个分割点，所以说从167下来之后，它现在已经在0.5和0.618之间，对吧？这个还行吧，没有跌破0.618。那么它也是出现过反抗的，这里出现过反抗，这里也出现过反抗。现在今天的话还出现了底分型，所以说可以尝试近一点。这里就是尝试近一点的原因，是因为它的内部已经出现过2次小中枢了，可以出现反弹了。那么这一笔日线的这笔反弹就看你要不要了。如果说你不要的话，它完全可以是一个微转上去，但是呢，你也要防止它只是一个弱的反弹，然后在这里做中枢，然后继续下来，以这种方式来构成我们刚才看的那个周线的一笔回落。所以就看你这一笔能不能够去这个做它，或者要不要这一笔反弹。但是呢，
没有，就任何位置进场没有100%的这个无风险，这一点要知道，任何位置进场都有可能被打掉你的止损。所以说，怎么来控制这个风险呢？就是仓位。你在日线上出现这种情况，要进多少仓位，你是有计划的，而不是说随意进。我日线上进的仓位跟1分钟上进的仓位一样，那你这个仓位配比是有问题的。所以说，在这个位置你要不要进仓位来做这一笔的反弹，那就看你自己了。因为没有人能够预测到它不出现这种情况啊。如果说出现这种情况，每一个反弹你都觉得它要回来的话，那你可能追在最高点，然后你一追到这里，它就开始回落了，开始在这里做中枢，对吧？所以我们是不能够去预测它之后的一个走势，我只能出现情况了。出现它的饱满度了，我要进一点仓位做这一笔反弹。如果说，它走得非常强，它的小周期慢慢爬上来了，对吧？如果说也是出现2个中枢之后，那我就再减一减，其实就是一个缓慢跟踪，用仓位去跟踪它的走势的一个过程。上去了力度弱了，我就减一减仓位；下来了力度弱了，我就去加仓位。怎么判断强弱呢？那就需要多周期了。你单看一个周期是发现不了强弱的。必须要多周期，比如说这个你需要降低周期，先看1小时上有没有结构，对吧？1小时上这是一个，这里是反弹不够，然后是一个1、2、3，对吧？就有背驰了呀，明显3跟1有背驰啊，所以我在这个位置进一点嘛，因为它这里1小时完全可以再次反弹一笔到这个位置，甚至是直接微转。有人说这么大的空间怎么可能微转呢？你能预测到吗？如果说你能预测到它不100%不可能出现微转的话，那说明你有内部消息，或者说你有这个水晶球，你能够预测到。但是99.99%的人都没有水晶球，他只能够按照仓位来，只能够用仓位试，这就相当于试仓一样，试单一样。所以说，但是具体怎么操作呢，就看你自己的一个风险喜好了。好的，这就是这个保洁。我们再看一下，听朋友问了一个戴尔。那么戴尔的话，我们在这个财报的时候，在这个位置也分析过，但是我说过，它也是绝对就是受益于这个，因为这个服务器嘛，因为它做的这些现在数据中心都要买这些服务器，但是它也有很多竞争对手了，比如说惠普啦，就 HPE 啦，还有这个其他的一些做这个服务器的，给这些数据中心供应这些的。但是我们看一下它的图形，那么月线上的话。看一下这个裸 K，因为这一笔的回撤现在是不够，月线上回撤是不够一笔的，所以说它还有可能是这一笔的延续。那么这一笔的延续的话，那就可以去再次突破这个168。如果说突破168的话，就是66.25上涨的一个延续，对吧？但是呢，它可以无限接近168，但是不突破它，意味着次级别给你一个二卖之后再下来，也就是说它在次级别上可以走一个123。再次去跌破110.2，如果说再次跌破110.22的话，意味着168.08回落就够一笔了。那这样的话，可能在月线上它可能做了一个大中枢，对吧？做了一个大中枢之后，我们再看它是不是能够做一个中枢之后再往上走。所以就是说，现在在这个大周期上，月线上起码它是没有方向的，月线上是没有方向的，它是可上可下，因为它需要做选择。要么是往上选突破它，要么是往下选突破110。那么我们看一下它的小周期哪个可能性更高一些。那么现在看的周期就是这个周线上了。那么从这个起涨点，我们把这个拽到这里来，从这个起涨点66.25，它是一笔上，然后在这里做了一个这种，对吧？那么一次回撤之后，当时当下的话，它这个回落的位置也在0.5和0.618之间，在这个位置出现了这个底分型之后，开始出现一笔上涨。但是呢，现在看的周期是周线的这种大周期，所以我说了，你在这个位置你是不能够预测到它这里有这么大的反弹的。我们看一下它这个反弹有多大，41%的反弹，你能够预测到41%的反弹到这里吗？你只能让仓位进呢。我在这个位置我就出现了这个回落，又在这个0.5、0.6668之间，然后它的内部又出现了一个123。那我就要进仓位啊，因为有背驰了，它在小周期里面有背驰了，因为这里面是有背驰的呀。它的现在看的周期是日线，那么在这个现在看的周期是周线，那么在日线上这里是有背驰的呀，对吧？那么现在我们关注的是什么？关注的是这一笔有没有结束，这一笔有没有结束？那我需要看它的小周期，日线
日线上现在出现了一个123，左侧是一个123下来，右侧是一个123上去，你会发现这个是123，3是有背驰的，然后这个123现在3是短的，发现没有？这个是你在这个位置进场的理由是因为3有背驰了，那么你现在出场也一样啊。3现在虽然说，但是3的这个要出场的前提是3要结束，就是这个3的要结束之后你需要出场了，因为它也是一个123有背驰了吧，跟你进场的理由是一样的，只不过就是方向相反而已。所以说你现在关注的重点就是最后这一笔有没有结束，那么再去看它的小周期，就是这样的，一点点降低周期，最重要的就是看它有没有背驰。那么在小周期上，现在我们看的周期是30分钟，但是30分钟上的话有过几次回落，但是呢，都没有接触上。但是第二次这个回落的话，不是非常的，因为它有毛刺儿，所以说30分钟上也不是很清楚，那你需要降低更低的周期来找中枢了。15分钟上一个下上下，这里有一个15分钟的中枢，可以画在这里。那么15分钟现在就有中枢了，你就要比较了，这是这个15分钟的这进入段。那么现在这个是离开段的话，是从这个位置起涨的，这是15分钟的起涨点是在这里，但是这个结束还没有结束，但是已经有点弱了，你发现没有？这个离开的时候，这个都表达15分钟上这个上涨的弱了，对吧？你也可以从这个前面这里去比较一下它的进入段跟离开段。但是我们现在比较的时候，是有一点的这个要说明的，就是说我这个进入段是一个123笔，是一个线段。现在我这个离开的话只有1笔，它其实是不能够比较的。但是因为它的周期比较小，你可以先用线段跟笔来比较，主要找这个空间。因为它如果说以一个3段的方式走到了160了，那基本上就是这个离开段跟进入段是达到了一个等比例的位置，对吧？所以说它现在是可以在15分钟上这里给你回撤一次之后再上去，看它能不能够往160上奔。所以说就是你现在需要盯着就是这个15分钟这个周期，它是不是要出现我们这种情况？但是因为它已经现在这个离开已经表达出弱来了。如果说你想多卖一点的话，那就等一个大周期的，毕竟现在在日线上它表达还是强的，对吧？这里是反弹是够1笔了，但是表达还是强势表达，所以说你可以多拿一拿。但是如果说15分钟这种回落，你可以不管那也没有问题，因为这是在你的忍受程度之内。你如果说能够忍受15分钟这种震荡的话，是不需要操作的，因为你看的是周期更大的，对吧？1小时甚至是日线以上的这个震荡，你是不能忍的，那你需要去操作了。15分钟这种小的波荡，你如果忍不了的话，那你就去做这种小的操作，先减一减，然后回来了我再买回来，然后上去了我再减，那就需要涉及到盯盘了，因为15分钟这个周期已经很小了，所以说就看你要交易的周期是哪一个。好的，这就是这个戴尔。我们再看一个尾号2007的一个朋友问这个 Coinbase。那么 Coinbase 的话，最近也是跟这些比特币相关的这个股票的话，因为比特币的话，周末是出现了一个反弹，那么但是 Coinbase 今天并没有出现一个强势表达，它相对的有点落后了。那么我们看一下这个 Coinbase 大周期上现在是个什么状态？我们之前分析过 Coinbase， 就是这个周线上，它是出现了一个123，然后这也是出现了这个底分型之后，现在反弹还不够1笔。现在虽然说是超过5根 K 线，但是反弹不够1笔，所以这个里就是只要这个是139.36不被跌破的话，就有希望出现1笔。那看它能不能够冲到这个120周这里，也就是240，看它能不能够爬到240这里，那就需要降低周期了。但是呢，日线上表达的是弱的，现在好在是已经冲上了0轴了。我们看它最后这段，现在已经到0轴以上来了。这里的话有希望出现一个。我们看一下这个低点在哪里，这是192.63、192.52、192.46，哎，这是出现了一个有希望出现一个2买，但是出现了一个日线上出现了一个回落，而且这个回落还是针对这个上面的一个有希望出现一个3卖转2买这么一个模型了，
尤其现在又是上到0轴以上来了，所以说但是呢，现在强度还没有出现，就是往上走的这个力度表达强还没有出现。可以那个，如果说看你的手里面是不是有底仓，还是说刚刚想进，这个位置是可以尝试进一点它的，但是呢，这就要防止它跌破这个跌分型，那就需要，比如说分仓分批进，出现这种情况了，我可以进一点，如果说这个被跌破了，那就看它下一个支撑位置，具体能到哪里，真正一个转折我们不知道，这其实就是试仓。那么因为你没有办法预测到它是不是一个强势往上走，对吧？它可以慢慢的先，比如说它可以这样慢慢爬，慢慢爬，然后突然一个大阳线上去了，你在下面的时候你发现它弱，你没进，虽然说给你底分型了，你没进，等到大阳线出来的时候你想追，这就是问题所在了。出现这个底分型的时候，你说你能够预测到它出现强势的时候，或者说出现它很弱的时候，你可以不动。对吧？你预测不了，所以说才要去进仓位。那么进仓位的前提是出现了底分型，然后这个的回落又比较弱，就3卖转2买这个模型，这个回落不能够是这种回落，你是不敢进的。它很弱的回落，对吧？连0.32都没有碰到，所以说是可以进一点，防止它上去。进一点的原因是防止它这样上去，但是呢又不能够进的很多，因为这个回落又感觉好像是没有调的很充分，它完全是可以跌破之后再往下沉一沉，到某一个位置之后才可能出现一个比较强势的表达。所以这就是说你没有办法预测到它很强还是很弱，你只能试，这就是我们做的所谓的试仓、试单。好的，我们还有最后3分钟时间，我们再看这个7667朋友问了一个 EOSE， 这个我好像分析过之前。看着这个名字比较比较熟悉，对吧？我们是分析过这个，我忘了我当时是怎么说的了。但是我们可以简单看一下他问的这个小票，现在是5块多钱，这个盘子比较小。那么这是大周期上，周线上出现一个大的回落了，现在快到这个120周这里了，看到没有？快踩上120周均线了。但是呢，这段的回落我们在日线上是分析过。那么日线上从这个19.8落这个回落。它这里是有一个中枢，然后2次反弹。你看它这个第2次反弹就是我之前说的18.74这个位置，18.74，你看着它好像是无限接近这个前高，但是并没有破坏这个前高，意味着这个结构并没有被破坏，就这个反向中枢没有被破坏掉。所以说这2次反弹，你不要看好像是这个第2次反弹比第1次反弹的位置高，但是也不过就是做了一个中枢，就做了一个反向中枢。那么前面这里就是进入段，然后这里开始离开了。对，我们当时测的时候已经测过了，它的这个当时是一个跳空缺口跌破了等比例的10.46，意味着这个离开现在是不被持的。对吧？这个不背驰，那就可以一直延续，现在已经延续到1.618了。我们当时你问的时候，不知道是不是说这里有反弹，你可以做一个短周期的一个操作。那么它确实是出现了一个短周期的反弹，但是没够一笔，就说明什么呢？就说明这种不背驰、没有进入背驰段的交易，就是你做多的话，就是一个逆势，就是一个危险，就是一个难挣钱的操作。很多时候为什么要顺势交易的目的，就是它赚钱更容易。那么这种情况你去做空它可能赚钱更容易，对吧？在小周期里面去做空它，可能因为它在大周期没有被逆转，大周期它还是一个不背驰状态，那你去小周期去做它的反弹的空，就有反弹了，你去做空的话，那可能更容易赚钱。所以说为什么要顺势的原因就是更容易赚钱，不是说你赚不到钱，你做这个反弹你也能赚到钱呢。你如果说去做的周期很小的话。对吧？这个在5分钟上我怎么就赚不到钱呢？这段你去盯盘，这里有中枢，这里有2个中枢，然后这个做了一个趋势上，你在这个位置卖掉是能赚到钱的呀。然后再下来，这里做了一个中枢，这里给了一个3卖，下来结束了，然后又快速拉升，你又可以追它，所以这就是做日内呀，对不对？但是它就难，你去盯盘它就累，但是呢，你每次反弹你会发现。每次反弹上去了，我就做空它；每次反弹做空它的话，反而就下来的比较流畅。这就是说，大周期没有进入背驰段的时候，你去做多的话，那就容易被打止损。所谓进入背驰段是我要的是这种
日线上给我3笔出现，1、2、3，我可以比较了，有背驰了，盘整背驰了，我可以进了，对吧？起码给你一笔反弹，日线的一笔反弹，或者说直接一个比较强势的往上表达，但是没有办法预测到，所以你只能等。在没有出现这种情况的话，你只能等。好的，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今天的直播只能到这里了，感谢大家的参与，我们下次再见。